在广袤无垠的梦幻森林里，一场关于梦想与友谊的奇迹正悄然绽放。长颈鹿，这位森林中的巨人，决定铸造一座梦想之屋。他邀请了美丽聪慧的韩娜公主，以设计师与总指挥的身份，携手共赴这场建筑盛宴。韩娜公主欣然应允，协同忠诚的马与活泼的袋鼠担任运输大使，更有牛、狗、羊等一众好友鼎力相助。开工之日，阳光正好，韩娜小公主亲自驾驶着挖土机，轰鸣声中，一铲铲土翻飞，标志着这一伟大工程的正式启动。时光如织，近半年的辛勤耕耘，终于换来了长颈鹿梦寐以求的家园。竣工之日，后院被欢声笑语填满，派对在韩娜公主一声清脆的宣告下拉开序幕，瞬间欢乐如潮水般涌来。长颈鹿身披绚烂花环，引领宾客穿梭于她的梦幻居所。屋内光线旖旎，屋顶斑斓，每一处细节都诉说着自然与创意的完美交融。韩娜公主的心思细腻入微，为每位朋友准备的礼物恰如其分，让温情在森林中流淌。才艺展示更是将派对推向高潮，马儿的舞步轻盈，袋鼠的跳跃震撼，牛的低吟浅唱，狗与羊的逗趣小品，无一不令人捧腹又动容。夜幕低垂，灯笼高挂，篝火旁的温暖故事与美食交织，友情在这一刻升华。长颈鹿的新家不仅是居所的变迁，更是森林友谊的见证。它让这片土地上的每一个角落都溢满了爱与温馨。韩娜公主凝视着这一切，心中涌动着难以言喻的满足与幸福。她知道这一夜将永远镌刻在他们共同的记忆之中，如同夜空中最亮的星，闪耀着友谊与梦想的光芒，照亮彼此前行的道路。